但是鼻毛，我知道，人中。好，人中最后错，请解答。答案就是嘴角。最后登场的是可爱的 Mia， 一个月只花3000元的她，对于前面几位劲敌，究竟能不能把握机会取得这回合剩下的分数呢？接下来就是明星演员，像瑶瑶吗？瑶瑶，你是说第二个？不是，你们第二个，你好适合。第二个，还蛮像的，因为我没有东西可以画。而且有一天呢，我是在面包店的时候，我就在那边学面包，然后就有一个那个中年妇人就走进我房间，就说：“哎，你今天沙很大，是谁？”啊，是你啊，是我。你说我是童颜童乳吧？没有，我们刚刚有讲他是巨颜童乳。我觉得你眼妆也很厉害，整个深了一圈，眼睛也画得蛮漂亮的，今天整个画得非常深邃，连下面都画了。真的，如果是你是双眼皮，就是眼距比较开呀，然后眼皮又泡泡的水水，你应该要怎么画眼线，还有准备一下哪种彩妆才可以营造超完美电眼呢？一，擦粉红色的眼影。二，眼皮撒银色亮粉。三，眼头画白色眼影。四，用立可白涂满下眼皮。立可白，这辈子只要画一次就好了，就下一个而且不会有黑眼圈哦，我都白的，超亮白的。反正答案一定不会是死嘛，所以我猜的话是3。眼头画白色眼影，对或错，请解答。我们要请老师示范一下喽。嗯，只要加强在这个地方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因为以前我眼睛好大，眼睛更大了，好像有泪水。真的，我知道他为什么了，因为那边有眼白，然后让他变好像眼白流出来。对，是出错了，就是眼白那个叫什么啦？比较有层次。没有，应该是说营造开眼头的效果。会讲话哦。接下来下一题，我们来看一下字板哦，有4个步骤，请排出先后顺序。有刷睫毛膏、画眼线、戴隐形眼镜和洗手。应该是洗手最先吧。哦。应该是画完之后手会脏才去洗呀。对呀。我还是觉得洗手要洗，要先干净，不然跑到眼睛里了。再来戴隐形眼镜。哦。怎么会是戴隐形眼镜呢？你该先把眼镜画好，眼镜戴了才会准啊。对呀。再来是。眼线还是睫毛膏，然后最后是睫毛膏，所以是洗手、戴眼镜、画眼线、刷睫毛膏，对，没错，请解答。其实还蛮简单的嘛。第二题，请说出台湾一位拥有卧蚕的艺人，并唱出他的招牌歌。我知道了，是我偶像啊，罗志祥。我爱他，罗志祥。好，那他走你的偶像跟我强碰到了，真的。可以通告。怎样啊？我们唱一首他的歌，正牌的，真的很会跳的 ，PK。蝴蝶姐姐，蝴蝶姐姐 ，Go！跳错了啦，来跳自确的。好，蝴蝶 Go！ 开始啦 ，Party Boy 一只大熊，兄弟为你撑腰，呼耶！你在爱情跌倒回家，让你撒娇，我耶！重点来了，恋爱指南快。这段影片送给这个罗志祥天王，谁叫一样啊？哪里一样？哪里错？你多一个，我也是。3个月之久，好丢脸哦。好了，分数是多少？你看一下，米娅获得40分，马上看看我们水水们得分的总成绩。